这个神话的部分，那个我还是从我的角度非常简略的给大家做一个概括，好吧，是我的一个看法。那神话呢，原来是作为我这里算第一讲啊，第一讲要讲这个神话。那这个神话的名目是我当时是说叫不可重复的想象啊，可以讲是上古神话。为什么说不可重复的想象呢？当然有的人说这个为什么不可重复，现在又是重写神话，对不对？前些年有一些当代作家，这个我不知道，我完全不了解是不是有后面有商业背景或者如何啊，重写神话但那个重写神话呢，在很大程度上实际上用的来讲，它实际上是一个 private myth， 就是他个人的一个创造出来的神话啊。那个其实不能跟这个古代的或者说上古的神话来相提并论的啊，包括像这个像鲁迅先生对吧？他《故事新编》里面也有一些这个利用神话题材来创作的，那个意义其实跟上古神话都不一样，所以它实际上是一个不可重复的现象啊，不可重复的现象。那么为什么说是想象呢？当然在今天看来，我们认为它是想象。但是实际上在当时是不是这样，其实大可怀疑的。所以我简单的讲，我觉得神话是可以讲是一个真实和想象的是交织在一起的这个一个二重奏，这个可以讲是真实和想象的二重奏。首先当然我们现在看起来觉得神话是一个想象的产物，想象当然就是不是一个现实的，或者说是在我们现实的世界当中不完全如此或者不能够验证的啊，是超脱出这个现实之外的。那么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呢，今人现代人后代人来看，那当然那些神话是超出现代的理解之外的，它完全不符合我们今天所讲的科学的那些理论，对不对？它对世界的看法，对世界的描述啊，对很多这个自然现象的解释啊，那都不是这样的。那么对古人来讲是不是这样呢？那我觉得对古人来讲某种程度上当然也是超出他们的这个他们的知识或者理解之外的啊，他们往往是对，比如说人家说为什么会有神话，那很多神话它最初的时候实际上都是比较具体的。神话一个很重要的基础是所谓的泛神论啊，他看这个山川啊，看这个天地啊，各种各样河流，他后边都相信后边有一个神，对吧？后边作为这个神作为他的决定性的因素或者说这个主导的力量，从这个角度去看。所以这即使在当我讲想象这个成分，就是在现代人看来那已经是超出我们现实之外的，对古人来讲在某种上也是他超出他们那个知识能够把握的这个情况之外的啊。所以呢从这个意义上来讲，也可以说是对古人来讲神话也是对上古的中国人来讲或者上古的人类来讲，神话本身也是超出现实的一种虚幻性的一种想象性的一种存在啊。但是呢它跟现代人有点非常大的不一样，就对待这个所谓神话的这个态度非常大的不一样，就上古代的人呢他基本上他即使他是超出他实际经验的啊，他觉得是难以理解的，但起码他是尝试给予他一个理解，而一旦给予这个理解之后，这种神话实际上是他们确确实实的一种知识，是他们的一种知识系统啊，是他们知识系统。他们基本上在态度上是会把这样一种神话当成是一种真实的啊，而且是世代相传的一种知识来看待的啊，所以呢，它是当时一个文化共同体所共享的，因为神话很多实际上都是跟当时的那个某一个特定的一个文化的团体或者一个特定的一个氏族集团是有关系的啊，是有关系的。所以呢他其实是把它当成一种真实的状态来看待的。所以他当时很多人实际上是完全和这个所谓的神话啊，对神话对世界的解释啊，这些东西是完全处在一个共存的这样一个状态之下的啊。那个所以这一点那个和今天是有所不同啊，所以我说它有神话的因素啊，有想象的因素，但是它对当时它实际上有一个现实的情况在那儿。当然这个现实性也是有它理由的，你比如我们现在看很多所谓的神话都知道，比如说古代的那些图腾啊，图腾实际上比如说龙是吧，这个有很多人做研究，那80年代那很多人都非常有兴趣，写了很多各种各样的解释，说龙是什么。最早那个汉代的王充就曾经解释过啊，汉代的王充认为这个龙就是马首蛇尾啊，他认为那个头是马的头啊。那现代学者也不同了，现在大概60年代有学者很有名的学者就曾经
研究楚辞九歌的时候，他就考证这个龙是什么，他认为就是扬子鳄，是那个鳄鱼的为基本的这个形状啊形式的。那么现在当然也知道，就是说他各种各样，比如说闻一多先生在《赋诗考》里也讨论过这个啊，他认为是以蛇身为主啊。他实际上龙在我们从实在的这个科学的了解来讲，龙这种动物可能从来没有存在过，但是他把不同的形体把它整合在一起，那这种龙当然是实际上没有存在过，它跟恐龙不一样，恐龙大概是真的存在过，但是龙不存，并没有真实存在，但它这个可能是不同的这个动物的一个集合体啊，一个整合在一起，所以它还是有这个现实的，还是有这个现实的基础的。所以我讲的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基本上我们可以把这个古代的神话，从这个角度来看，对古人来讲它是有想象的成分。但是呢它其实也是一个真实的啊，是它对世界对于这个的一个真实的一个理解的这样一个表现。那么当然越到后代可能从这个想象的角度去理解神话的当然就越来越多啊，越来越多。这个离开那个神话的那个文化的氛围之后，大家会把它更多的想象成是一种更多的理解成是一种想象的产物，但事实上我们不能够忽略，在当初实际上是有这个有它的这个真实的很重要的真实的方面，真实的这一面的啊。那么对于这个神话呢，其实怎么来理解？我们现在有很多不同的理解。那基本上呢，就是说有很多的分析的方式。基本上很多人会把它看成是几种类型啊，几种类型的这个分析。一种呢理解成所谓有些人把它归纳成所谓自然的神话啊，自然神话就关于比如说天地开辟啊，关于物种各种各样的最初的起源呢，有关于这方面。那这方面也是非常自然的，就是说有种种自然现象，我刚才说了，就是人不能够理解。那当然你基本上几乎所有有神话保存到今天，我们都会讲，比如说有一个风神，有一个云神，有一个雷神，对不对？有一个雷神，比如说这个古希腊那个像宙斯啊，最早可能就是一个雷神啊，雷神他慢慢才升到那个上帝啊，那样一个地位的啊，天那个变成一个主神的地位的。所以他一开始可能都是对种种自然现象的一种理解，这个背后有一套相关的神话的理解啊。然后当然是关于人，有关于人类，当然人是怎么来的我们都会有兴趣，那个是不是高更画的那个画，那很有名，我们是谁，我们从哪里来，我们到哪里去，这是人，因为是和其他动物不一样，人是能反省自己的啊，这是特别重要的一点啊。动物基本上动物任何事物的存在都是时间和空间两方面啊，但是对空间来讲很多动物都有啊，动物的空间感是某种程度上比人更强啊，很多的动物的空间感比人强，但是没有，我相信没有一种动物它的时间的感觉会有人那么清楚，对不对？人是能够，我们讲的是大白话，就是我一直讲大白话，就是可以回顾过去，可以展望未来，然后可以反思自己啊，这是最重要的。所以他会回过头去想我是怎么来的，那么当然就会有人是怎么产生这些说法。那么人回过去呢，既然产生人之后，人和自然的关系也会发生一系列的这个关于神话的这个表述啊。当然再往下，因为人的世界越来越充分，就越来充分的发展之后，我们离开自然界其实越来越远。现在我们很多人这个和自然界都非常之远了啊，这个我们可以完全生活在一个人造的世界当中啊，和自然就不会有那种接触啊，甚至没有那种接触。我出生在上海，所以就是在一个人的这个完全是人造的环境当中生活，所以没有那种田野自然，不是说没有那个经验，就是非常之少，非常之稀薄啊。很多人都这样啊，你很多都不能相信的啊。你像那个在我那时候在美国的时候，这个有很多这个生活在纽约的人啊。这个当然美国人很多人认为纽约人不是美国人啊，因为太不典型了啊。那很多美国人，你在纽约人你不能相信美国，我们现在都想啊，它是一个在车轮上的国家，对不对？但是在美国，在纽约生活的有不少土生土长在美国生活受读书工作的人，他根本不开车，甚至根本不会开车，因为他在那里没有这个需要啊。所以他生活在一个完全非自然的一个环境当中啊，它和自然的距离非常远。所以人越来越人的这个世界越来越扩大之后，当然就神话当中就有很多关于人之间的这个
故事啊，人之间的这个说法传说，一点点发展起来，然后就越来越丰富，所以这样的神话是非常多的。所以如果我们要推到比如说这个所谓自然的神话的代表，那我们从中国神话当中来看，那比如说像盘古开天地，对不对？这个天是怎么来的？我推荐一个书吧，就是说比较那个的，有一个叫袁珂啊，袁珂，这是一个老先生，应该已经过世了。他有一个叫《古神话选释》，可能是人民文学出版社出版的，你们可以去找一下。因为这里面是为什么呢？这里面他有一个整理啊，整理了一个神话的系统啊，按照这个大概的这个不是神话产生的时代，而是神话所涉及到的那个历史文化的那个时序，这样子排列下来，把很多的这个神话的段落从不同的典籍里面勾成出来，然后呢就是排在一起，然后它有原文啊，就是典籍原来原文怎么，它会加注释，然后最后它会有阐释阐发啊，是这样一个，就是这个如果大家具体有兴趣可以看看，可以去参考这个书啊，参考这个书。那当然它有一本，另外有一本书是中国古代神话啊，原来是中华书局出的，但是它后来又写了中国神话传说啊什么，我对后来那些不是太。当然他老先用这个话不太好，所以我不是太，我觉得如果你们有那个就看这一本就可以。这本是什么？他根据那些材料以后，他进行自己的叙述，就所有的正文都是他自己写啊，就这个故事怎么怎么样，把它写。然后呢，每一个说法啊，言必有据，这个说法是哪里来的，后边都有注，啊，就这个是以原文为中心啊，这个原文的选注和阐释。是这样的一个体例，这个基本上是自己的叙述啊，自己叙述基本上差不多。如果有兴趣，你们都可以看啊。那么我就是具体的我就不展开了。那么讲到这个自然神话部分，比如说盘古开天地，比如说女娲造人，对不对？女娲讲那个团黄土造人，就有这个说法啊，人是怎么来的？女娲造出来的。做到后来她不耐烦了，就拿一个绳子到这个泥当中去那个，所以一开始她认认真真，她自己。团黄土造人，他自己造出来，那个人就是高贵的人，那个其他那个从用绳子从那个黄土当中去这么提就把它弄出来，那个就比较粗糙啊，那个就是比较下等一些的人啊，所以这个都会有这些啊，人会产生。那么当然人和自然之间就会发生关系啊，人和自然之间发生关系啊，你比如说这个后羿射日，当时说十个太阳一起出来，那天下都被他晒的这个焦土，一片焦土啊，最后这个后羿把射下九个太阳，只让一个太阳，啊，原来这十个太阳是轮流轮班的，那最后就是他射掉九个太阳，那就是后羿射日，实际上是代表着对于这个天道的一种整理，比如说对这个大地的治理，那大家都可以了解，比如说鲧和后来禹，所谓大禹治水，鲧的父亲和禹大禹治水啊，治水的这个事情。水是对人类是非常重要的一种最基本的元素，那你可以看它这里面涉及到的都是最基本的阳光雨露嘛，对不对？这个水啊，这个都是对人最重要的东西，但最重要的东西它是任何事情都是有两面嘛，没有水人不能生活啊，这个人类聚居都是依水而居的，对不对？都必须依水而居，很多的文明，很多的包括现在很多大城市都可以知道都是靠水啊，依靠的是在水边成长起来的啊。但是这个水一旦泛滥以后，几乎所有那比如说在西方也有很多关于洪水的记忆啊，洪水那个毁灭性的那种。那么这对水实际上有这两面的。那么这个治水大鲧啊，禹的父亲鲧和大禹，他治水实际上也代表着这个天地之间整理。所以在这个环节里面有很多这样丰富的这个故事在里边啊。那个。当然人这一方面是一个看很多的在中国神话当中很多表现出来的是人和自然的一种紧张关系，一种对抗性或者一种竞争性啊，一种竞争性就是一种强大的一个自然力量和人的一种渺小的这种力量，它两者之间的这个紧张性对抗性。比如说除那这个后羿射日当然是一个勇士啊，他是这个成功。另外那个鲧和禹的两代的这个治水当然也都是这样。那从有一些在具体从个体上来讲，那更还有很多，比如说夸父逐日，那就是比赛这个跑得快，一个人最后当然他是渴死了，对吧？他是失败了。比如说后来还有那个所谓精卫填海，啊，所以这些实际上都是体现的这个自然和人的关系。再往后发展的当然就是这个社会上的这个或者说人间的啊，人间的层面，人间层面就有很多这个。那么这个部分呢，实际上它有很多和所谓的历史。和那个历史的那种记忆或者说历史的传说就越来越多的这个混合在一起了。比如说我们都知道有这个当时这个皇帝和炎帝的战争，
对不对？皇帝和炎帝的战争，那个是非常惨烈的。那实际上现在我们现在研究，从上古史的研究来讲，当然你不能绝对的确认这样的情况，但是实际上我们可以知道是不同的氏族集团发生了冲突，而且炎帝实际上是属于这个是东部集团的啊，是东方的，那皇帝可能在西方，然后这代表着东西的这个冲突啊。那当然还有那个就是比如说皇帝和这个蚩尤啊，蚩尤的这个战争啊，皇帝和蚩尤战争，蚩尤在某种上，当然我们现在往往是把它看成蚩尤是所谓苗蛮那个集团的一个祖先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基本上这可能就代表着南北之间的这个冲突啊，所以有很多这样的故事就非常多的就存在了。所以，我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从理论上来讲，我们可以构建出这样一个大概的这样一个框架，就神话可以从分这几个方面去了解不同的各种各样不同的神话或者传说啊。那这是理论的构架。那么从这个理论构架来看呢，中国的神话其实也都可以去了解啊，中国神话都可以放到这个构架当中去看啊，放到这个构架当中去看的。那么但是这个地方呢有一个问题，就是实际上关于神话有很讨论非常多，这个是我非常粗略的给大家，只是给大家一个大的框架。但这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中国这个神话，你如果读袁开先中国古代神话，或者照我这样讲起来，觉得中国神话好像各个方面都有，对不对？各方面都有。但是呢你如果走出这个中国往外一看，你就会发觉中国神话过去很久，大概有差不多一个世纪，很多学者都在那里讨论讲中国神话的这个不发达，很多人讲中国神话不发达。比如说你跟这个古希腊的神话啊，不要说罗马，古希腊罗马神话一比，你觉得哎，这完全没有它，我根本没有它那么丰富，对不对？恐怕就是袁科先生写的中国古代神话也没有它那么的那么的故事那么丰满啊，人物那么的有趣啊，好像你觉得中国神话不发达。那么还有学术的话的表述，也就是说讲中国神话是非常这个零散的啊，是非常零散的。那么这个问题实际上是怎么看？有很多人也做解释，包括日本的学者也做解释啊。这个实际上上个世纪的时候，这个早期的时候，像鲁迅先生他写中国小说史略的时候，也引到日本学者的看法啊。大家都觉得这是一个问题啊。他当时就谈到，因为中国人生活的环境不一样啊，中国人基本上处在这个温带，所以这个要求温饱就很不容易啊，所以非常的现实啊，这个要辛苦的劳作啊，如何如何，所以他面对的是一个。这个面对现实的这样一种文化传统或者这样一种文化精神，它不太重这个玄思和幻想啊等等，这样包括说有些这个儒家的这个影响，儒家文化的影响啊，因为孔子自己说是子不与怪力乱神啊，这些他不去谈论。那么好像很多人都从这个角度去讲啊，但是我个人觉得呢，这样的说法有道理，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道理啊。就是神话产生的机制来讲，其实是古人对他周遭生活的世界和他过去的这个文化的来路啊，对人类的这个来路的一个解释。其实任何一个文化都会有，它发达到一定程度都会有这样的解释啊。那为什么现在我们呈现的面貌和这个西方，比如说古希腊罗马比起来，似乎不是所谓不发达或者说是零散片段啊，这些来讲啊，为什么？其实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我觉得是一个是并不是神话原来的问题啊，它的问题在什么上？它问题是在这个传统当中，可能是中国文化后来比较早的，确实是有可以讲是一种理性化的一种趋向啊，就是驱除那种神魅的这种取向啊，对神魅的这方面呢，实际上是有去除的倾向，很早就有啊，很早就有。所以呢，在后代的这个文化当中，所谓对这个神话的重新的写入啊，这个重新的构造，这方面实际上是不充分的，那非常不充分的。在古希腊的时代，你比如说有很多的故事，就通过古希腊的那些著作，比如说他们的神谱啊，比如说史诗啊，荷马的史诗啊，把这些故事都重新写下来，然后神和神之间的那个关系，这个神的特点啊，神和人的关系，都通过这些把它写下来。那么这些写下来，它就实际上是一个重新这个整理的一个过程，重新整理过程。但是在中国的神话看起来，恐怕好像这个你像袁科先生，当然是非常近代的努力，他中国古代神话是这个努力是非常系统的努力，但是古人基本上没有太多的人去做这个完整的，对整个神话做一个
做一个描写。那么这里也讲到这个神话这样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就是什么？其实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我刚才所给大家描述的这样一种所谓神话的系统或者神话的结构来理解的结构来讲也好，它实际上在历史上是从来没有存在过的，历史上是从来没有存在过。事实上，什么？所有的神话都是一个特定的一个文化集团或者特定的一个氏族集团的产物，它不是普遍的。不是普遍的，中国那么大的这个，即使在过去有限的，就是所谓中原的范围之内啊，这是北方中原，我们现在讲的北方中原的范围之内，那个神话也都是不同的文化团体集团，它是有它自己的一套说法的啊，是有它自己一套说法。所以它那个这个是一个什么呢？这个实际上是一个，就是我刚才说了用了一个词，不知道大家知道，就是叫神话是一个文化共同体所共享的。如果不是同一个文化共同体，那就没有，就不一样。比如说，你现在讲，我们一开始讲自然，我们对人类对自然的一个解释，神话的理解应该是最早的，对不对？你比如说，我们现在一讲，天地怎么来的？那是盘古开天地啊，把这个天和地分开啊，这个撑开，上下撑开，然后有天有地。但是这样一个说法，在文献当中，差不多已经到了东汉后期和三国时代才有，而且现代学者都非常清楚，讲盘古这样一个说法，啊，盘古这样一个神话的人物，开天辟地的英雄，啊，那这个英雄实际上现在基本上认为是属于苗蛮系统的，就是南方苗蛮集团的神话系统，啊，和现在这个并不是被中原所这个各个氏族集团各个文化体所共认的，啊，实际上这个是不一样的啊，这是不一样的。他们并没有，中原没有，所以我想就是说，恐怕如果你哪怕比如说先秦时代对这些神话特别好奇啊，有些这些保存神话比较多，比如说要庄子吧，你把庄子如果起庄子于地下，跟他说这个世界是怎么来的啊，有一个盘古如何如何，庄子一听肯定目瞪口呆，因为他从来没有听到过，那是另外一个说法啊，那是完全是另外一个文化团体的说法。那后来实际上慢慢他是怎么根据这个历史。随着历史的发展，然后不同的文化的融合，各个地区的氏族集团的这个融合冲突和融合，然后整个这个文化的这个区域的扩大啊，各种力量的这个交织啊，大家知道南方嘛，基本上是在东汉后期三国那个时代啊，南方越来越基本上越来越整合吧。当然很早秦始皇那个时候已经到了这个到了这个。沟通这个岭南了啊，但是像这个文化的整合实际上是相当晚，到那个时代慢慢扩大这个版图以后，这些才交织在一起啊，交织在一起形成一个系统，变成一个共同东西。所以原来最初的文化实际上都是有特定的时间和空间的地点性的啊，最后才把它整合在一起。所以这一点我想，这一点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我讲这个，也就是说文化本身神话本身有这个特点，所以当后代你不没有人做这样系统整理的时候，它自然就很难形成一个完整的一个体系啊。它那个故事就是很多都变动的，比如说宙斯从原来可能是一个雷神变成这个主神，变成一个上帝或者天帝，变成这样一个主神，它实际上是要有个过程的，是不断被人讲的啊。但是后代你如果没有这样一个重新的构造，神话这个各种神的这个位置重新的安排啊，那么这样的话，这个可能它就很多，它就保持原来的状态，它本身这个神话它不会发展啊，可能会有这样的这个情况。那么从中国神话来讲呢，它保存的很多，大家知道，实际上它的保存情况、它的传世的情况，我们现在都是通过文字来看的。那文字来看呢，我们大概推考可以有几种方式。就我们现在如果追溯，比如说像这个袁和燕他们做研究神话人重新去认识神话的话，他们有几种不同的方式。比如说一种，往往会追到前面，是一种是巫，那种神巫啊，那个巫是沟通这个神和人的，沟通天和地的啊。这样的这个这样的身份的人呢，往往他有保留很多这些神话的这个因素。你比如说这个《楚辞》里边的这个九歌啊，九歌因为都是祭神的这个文学啊，祭神的这个诗啊，那个巫的跟巫相关的这些歌曲啊，这个诗歌，那这里面它有很多就是神话的因素在里边啊。那么当然呢，中国这个也可能会有那些一些，中国大概没有，在西方就可能有那种行吟诗人啊，
像荷马就是行吟诗人啊，他这个盲诗人。那中国在汉族传统当中，这种人可能不太多，当然也有，也这历史记载里面也讲有那个眼睛瞎了，但他能够诵读诗篇啊，也有这样的人物啊。但在西方可能不太有。但是如果你放大这个传统的话，那很多啊，就是说除了汉族文化之外的，你比如说蒙古的，包括藏族的，像那个江格尔传呐、啊，那个噶萨尔王传呐、啊，对吧？这些都是，当然他写定已经很晚了，大概因为我不太了解这个事，可能在公元十世纪之后了啊，十几世纪以后才慢慢形成的规模。但是很长一段时间他都在民间流传啊，这样的人呢，这样的所谓的行吟诗人，中国可能不太突出，但是我相信也会有这样的人。比如说还有一些是可能一些画工啊，一些画画的人，他会保留很多这样的痕迹，因为。隔了一段时间以后，很多故事都已经不存在了，但是那个画它只要保留下来，就是当时那个痕迹。当时痕迹，比如说屈原写《天问》，《天问》里面有很多关于这个神话的记载。我们现在讲所谓女娲，比如说我前面讲女娲团黄土造人，这个故事什么，在文字上具体的描述，实际上是在汉代才有。但是《天问》里面呢，已经提到了那个画，就是已经提到那个话，他就讲这个是实际上是这个女娲制人啊，就是他问那问题说女娲她创造了人，那么女娲的身体是谁来制造的？他又提了这个问题，所以起码在屈原天问那个时代，如果真的是屈原的，真的是先秦那个时代的啊，那么那个时候实际上已经有女娲造人的说法了啊，不是说我们现在看到文字上是在汉代才有完整的对女娲造人的这个技术啊，但是那个之前实际上已经有了啊，所以天问里面有，但天问是怎么来呢？天问就是说，据说是人家这个屈原跑到这个宗庙里边啊，这个楚王的宗庙里面看到很多这个画或者是壁画啊，看到这些壁画受到这个刺激以后就来想象，所以那个壁画上可能保留了很多往古的啊，这个很古远以前的那些记忆或者说那些说法。啊，会保留在那。那后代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你比如说你现在去看那个伏羲女娲，对吧？这个两个就是这个交尾图啊，那就是说这个他们兄妹两个交尾图啊。那么这个都是在哪里？都是在汉代的那个画像砖呢，对不对？汉代的那些壁画，那画像砖里面能够看到啊，看到这样。那我们现在这个材料现在又考古发掘出来以后，这个材料非常多啊，这材料非常多，实际上我们就可以了解这样的这种情况。所以这个我们现在是所谓这个进入图像时代嘛，对不对？那个以前是重视文字，那图像时代实际上我们回到古代的话，比如说汉代的很多图像，甚至先秦时代可能有的，当然先秦时代我们大概没有保存的，汉代那些画像砖是非常非常早的，那些图像里边也会保留这些神话的痕迹啊，所以这些都会有。那当然了，还有一些史官啊，史官也会有。我这里讲的就是说，可能是这种人的屋啊，对不对？这个画师啊，对不对？还有这个我这里讲的就是这个史官啊，史官也会保留啊，史官记在史书里面还会保留。当然了，这个史书里边对史官所记述的神话，它可能会有很大的这个变化。包括像司马迁写《史记》的时候，他就自己说的，他说那些奇奇怪怪的事情啊，不雅驯的那些事啊，他说这个东西我是不记的啊，我是不记的。他是有一种理性的一种批判啊，但是这个理性的批判，他涉及到这部分呢，他还是会有一些，还是会有相当的，因为中国过去这个史，通过史籍来保存上古的这个历史啊文化，这个是非常的丰富的，所以这个还是会有一些啊。当然呢，还有当然就是那些文人，我们今天讲的那些文人，文人也会记录很多，文人记录很多，比如说屈原的作品里也会有啊，屈原的作品里也有，除了像九歌这样，他根据民间那些巫啊那个祭祀歌剧所记录下来的作品之外，他哪怕就像离骚写他自己精神历程，但这个里面他也会写啊，这个天宫是怎么样的，那里有个什么守门人，然后我要如何如何，对不对？他也会有这样的写，所以文人也会写啊，包括像庄子啊这些也会写啊，庄子啊会保留一些啊。但这个问题是在什么地方呢？就文人呢跟史官一样，史官有的时候要把它尽量向我们能够理解人的方面去转化，就是原来奇奇怪怪的事情他写的比较的合乎理性啊，这是一个方面。但是对那个文人来说呢，对文人来说呢，很多像庄子啊这些，他把那个神话是当成他讨论问题或者论述的一个材料，
当他把它作为论述材料的时候，这个神话呢，他就会改变啊，就会改变，把它改成论据，就会做这个一些改变，做改变的。所以他文人笔下的那些神话未必是原始形态，实际上也是经过改变了。而且呢，最主要的问题是，它基本上因为只是论据，所以它基本上是片段的来记取，它并不是完整的啊，并不是完整的。所以是这样的一些情况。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当然还有一些重要的一些典籍里边。简单的，比如说像《山海经》，《山海经》里面就保留的非常多啊，《山海经》，比如说像《楚辞》啊，等等等等，像这些书里都保留了很多的这个神话。我刚才讲到了《天问》里面啊，《天问》里面就是有非常多，因为它提了100多个问题嘛啊，提了100多个问题嘛，所以很多庄子啊、韩非子啊，包括汉代的《淮南子》啊，里面就保留了非常多。我们今天看到的很多的故事，实际上都是从淮南子汉代的淮南子里面保存的，比如说前面提到的这个女娲补天啊、嫦娥奔月啊，这个还有这个后羿射日啊，这些在淮南子里面都有记载。淮南子当然是西汉初期的那个作品啊，有很多这样的典籍，所以有不同的人和不同的典籍所记录。但是回过头来看，就是所有这些人和典籍，他们对于中国神话的那个处理都不是一个完整系统的，把这个神话，他说我要完整要整理出一个系统来。啊，它主要的力量其实并不是在这里。那像《淮南子》这些也都是收集起来，在他行文当中的一些记录啊，作为一些论述的一个对象，是这样的。那所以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样的情况，所以我想给大家要有这样一个概念啊，对神话一个了解的话，要这样一个概念。那而且神话呢，他说还有一个就是说，虽然是这样的情况，但是我讲后来还是有一些整理，特别是近代以来，对于这个神话系统还是有整理的。那么这个整理的人呢，主要是有不同的这个方式，就是把他中国的神话，我这讲的中国的神话，分成不同的系统来了解。这个呢是有必要的，因为我们现在讲所谓的中国的古代的神话。其实这个系统在过去我讲是从来没有存在过的啊，从来没有存在过的，只是现代的学术的一个这个构造啊，现代学术的一个构造，但在如果回到古代的情况呢，实际上它还是有一些大的这个区域或者大的系统的一个板块，比如说有一种分析，比如说茅盾啊，茅盾在中国神话 ABC 啊一些著作，他有《中国神话研究》这些书。他在他的神话学的著作当中呢，把中国的神话分成大概三个系统，一个呢是北方的这个中原系统，一个呢是南方的所谓南楚神话的这样一个系统，那就是楚神话这样一个系统。当然呢，还有一个就是所谓苗蛮神话啊，这个可能是更南边的。所以他的这个分类呢，基本上是以南北分的啊，就是南北这样一个区域来做划分的。还有呢一种呢，当然就是说这个是按东西分的，按东西分的。那个历史学家顾颉刚曾经非常有名的现代的历史学家啊，他曾经写过这个一篇很有影响的文章啊，他就讨论说他是按东西分的，他就是说有一个所谓的昆仑神话系统和一个蓬莱神话系统。昆仑大家知道在西边的啊，那是一个神话系统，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蓬莱的一个文化系统是在这个东面的。蓬莱大家知道这个蓬莱仙山以海在海边孕育起来的这样一个神话的一个这样的两个系统。那这是从东西分的。那么从中国的文化来讲啊，大家学历史这样也都知道啊，早期的问题可能主要是在东西的问题啊，早期东西问题，后来当然南北问题也越来越重要啊，南北问题，东西问题，当然那个东西实际上是有限的，基本上是北方的啊，南北的问题，包括这个楚地啊，包括这个苗蛮这个系统啊，那当然到后来都越来越发展，所以它基本上都。这两种分法我觉得都是有道理的啊，但都提示我们一点，就中国的神话其实它是有地域性的啊，是有不同的这个系统的啊，有不同的系统慢慢才整合起来。所以从这个角度呢，我们当然可以了解中国过去有很多很多的神话的说法，但是呢通过这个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神话的所谓的形成这样一个所谓丰富与否啊。是不是成系统啊？是零散还是系统啊？是丰富还是不发达？那实际上它是跟后来这个文化的重新的这个组织结构是有很大关系的。